这事儿要是传到父皇那儿去，这老五就算有百口也抹遍了。三哥，这可怎么办？嘘，小声点。我，给我滚出去！让这妖女捉奸在床。 那不是更好吗？你小子胆儿可真够肥的，刚成亲就来青楼寻欢作乐。哎呀，我好难受啊！你难受个屁！装什么蒜？我感觉好热，好难受啊！难受啊！啊！嗯呀。 这是中毒了，他这是中了合欢散。来，穿衣服，我们回家。